现在的话就是挂在墙上，然后现在开始测试。然后我们的烟放在这上面，不要动它。它遇到烟之后，看到没有？刚刚那个红灯的话，它是会闪烁一下的。就是它感应到烟之后，它灯是会闪烁一下。这烟的话，因为这里风比较大，它进不去。这就开始